说你搞罗龙，我这菜市上逛了哈，不晓得买啥子啊？来，买了个猪蹄子。走嘛，你来接我回去，我就少走一千个。哪个说我是来接你哦？你不要自作多情噻。那你来找我咋子？我不管，反正我爬都爬上来了。不回去，今天带你去一个你一直想去的地方，来得不嘛？是不是？我想去的地方多了，哪儿嘛？走嘛，走着走着你就晓得了，好温柔。你家伙，话说你要带我走哪儿去？啥个是带我回我家门？啊，你不晓得屋头一直念叨，好久没回娘家了，懂嘛？前两天最近又忙。妈，爸爸，哎呀，又没在屋头啊？我们又在玻璃高头喝了嘛？你打个电话给我噻，老婆长得不用了。是了，把手机带在身上没得？耶，你把我啥子想想？弄我打？好东西哦，还是给妈买的。啥子好东西嘛？地方的，晓得不？哎，你咋把门打开了？我钥匙没打开。你钥匙没打开是吧？你喜欢吃红烧的，今天刚才见我就给你红烧了。妈喜欢吃花的呢，上面这节我给他订上。我不管噻，妈喜欢咋个吃你就咋个弄嘛。我在朋友家就叫他妈来看。来点葱姜，少许料酒去腥。待会儿杀好了，我把菜一下给你去，让妈回来了就好吃。哎呀，你要这样打菜噻，不要杀好了的嘛。我现在来了嘛。哦，我这又把包干油煎这个。哎，你这干净，你不要来这。干净，你好干净哦，都是农村头的。你快回去休息会儿，我来帮你打。等会儿要吃饭喽。妈，邻居在屋头做饭，他叫你了，你回去陪他了嘛？等到晒干了就下不来了，你还是回来了。晓得，我先给你包子在那晒着，你先回去了嘛。你要吃的去过来抓哈呀！妈，你回来了，我早都说过来看看你，咋不这样子就是那样子？爸爸呀，你爸爸做东西了，要累了再回来。妈是忙得很噶，要得，你先坐着嘛，马上就吃了哈。累，土豆先搞上石头喽。回来了。啊，开柜了嘛？马上开柜了，把手洗了嘛，辛苦了哈。好的。来来来，给你个汤，快点吃。你妈把牛领了，还晚上再回来。你看牛我一看是嘛，没有。老头子够吗？老头子，老头子来，在上海这个红烧的看。啊，我给你买了这个，你平时都喝了饿了，你快点吃嘛。现好冰的嘛，上次我带回来的呀，一个送了点，妈不吃了，我也怕化不点过来。嗯，就是个，妈你饿着就拿来吃哈，走走走，你看嘛，我给你们弄点香香。可得，慢慢吃哈。要得。